好美啊！好啊，接下来这首歌，刚刚都唱母语了。这首歌是今天演唱会第一首加一点点国语的，你们可以接受吗？可以。我怕你们会睡着，因为我就会回想到我国中上英文课都是睡觉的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非常紧张。好，啊，那国语不标准没关系，你就当做我是韩国来的。你好，对哦。哇，唱国语歌好不习惯。哎呦，喝水好不好？啊。啊，没有穿过这么漂亮的衣服喝水。没有戴安全帽。而且我穿那么短。甚至意思说越短越辣。你为什么你们的梗都很喜欢这种？可是我把你们宠坏了。好，这首歌在这城市写下爱。